千金呢。好啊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全城最美貌的女人都在呢，真眼光。是的，哎，这位小哥，进去玩玩吧。今天全城最美貌的女人都来了。啊，不去。你不进去多可惜呀！来都来了，不用，好看的好玩的，我包你满意。不满意，你啐我这老脸。来吧，哎呀，来吧，哎呀，进去吧，走。大家把酒都满上喝呀！快喝呀！来，小江河，我上去了。来，客官，客官，我跟你说呀，我们万花楼的姑娘那是我跟你说，最待会儿的，你一定要好好的听话，个别总是一副哭丧，知道吗？莲香嘛，客官你，莲香，恩公救我！怎么回事？恩公，我爹把你给的钱又输光了，然后100两帮我卖到了杏花楼。喂，怎么，你们认识啊？能不能把他放了？你说什么？放了他？你是不是开玩笑啊？他是我花了100两银子买回来的，代表我们杏花楼来万花楼选花魁的。我要放了他，谁来代表我们杏花楼扬名赚钱呢？那你要多少钱才能把他放了？怎么，你们两个是老相好啊？不对呀，这莲香还是一个厨，怎么可能和你是老相好呢？说，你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我是干什么的并不重要，我就问你，多少钱你才能放了他？口气不小嘛！哎，你真想赎他呀？开价吧。行，你要是真想赎他，给我500两就够了。500两？怎么？没钱是吧？没钱那就少扮英雄救美。你这种人，老娘我见多了。让开，让开！哎，别妨碍我们选花魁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们莲香呢是又年轻又漂亮，一旦选上了花魁呀，这身价一定倍增。到时候你想赎她的话，那至少1000两了。走，等一下，怎么了？没钱赎人，能不能换人？换人？什么意思啊？用我换他。我这做了一辈子的生意呀，我差点走了眼了我。没想到你也是个厨啊，还是一个比莲香更美貌的厨。好，你要换她是吧？我答应你。你是女的，姐姐你还是走吧，我不能再连累你了。别说话，莲香，我一定要把你救出来。我们走吧。你这个人呀，太神秘了，我可得小心一点。这万一你中途要是跑了怎么办呢？我可以放他，不过啊，是在你帮我选了花魁之后，我再放了他。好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，走吧，换装去。看好他，走。姐姐，姐姐，来呀！刚刚易欢是在这个地方消失的，也没什么别的路了，肯定是进这万花楼了。主子，今天晚上奴才要带你去这种地方，那老祖宗知道了，非打奴才一顿不可。此事你不说我不说，老祖宗怎么会知道呢？可是，行了，别啰嗦，进去。哎呀，是，守着点啊，别动啊！都在这好好等着。哥。
呀呀呀呀呀！丫头啊丫头，你真的是仙女下凡呐！啊，这比去年的花魁呀还美上1倍呢！我跟你说，待会儿一定要给妈妈长脸，一定要把12花楼的花魁给我拿下来。但是妈妈，我能不能先把脑袋上这花给摘了？这花太多了，我戴着难受。不行。那个欢姑娘，只有这身衣服啊，跟这个头饰啊，才最配你嘛！走，其他候选人都到了，就差你了，快点！到你了，就差你了。成了，你等会儿。你是哪个花楼的姑娘？会不会走路啊？对不起啊。今天全城12大花楼的家人都到齐了，花魁比赛正式开始。主子，不好，龙小弟追来，这下麻烦了。现在我们有请上一届的花魁，是谁呀？西域姑娘出场。这个丫头真是风不惊人死不休啊！是啊，不过她这样还真好看。是啊。各位客官，如果您中意我们哪位姑娘，便可以从那里拿一朵鲜花放进那位姑娘的花篮里。今天鲜花得的最多的那位姑娘，便是我们的花魁候选人。候选人将会与上一届的花魁一决高低，胜出者便是今年的花魁。好，各位客官，就让我们来抛花选美吧。谢谢你的花，谢谢。等会儿再跟你算账。多谢这位客官捧场。这朵花是不会给你的。你投不投给我，我都是花魁。各位客官，经过激烈的抛花选美，结果是……还用我数吗？不用数啦！结果就是，我们本届的花魁候选人
杏花楼的欢姑娘。好。现在由上一届的花魁西域姑娘与本届的候选人欢姑娘进行歌舞比试，谁得的鲜花最多，谁就是本届万花楼的花魁。别慌。这位客官，可否借一下你的宝剑？你又想干啥？要你管。借不借？如果你要是不借的话，那我就去找别的客官借了。这，多谢客官。手摇，楼上烟照，旧娘独语叹娘家。云又飘飘，雨又潇潇，何人归家新可抛？影子声调，心字相烧，流光容易把人抛。红的樱桃，绿了芭蕉。各位客官，看得开心吗？开心！现在开始投花选花魁。也别着急，一个一个来。谢谢。的花一样多，按规矩呀，两位都是今年的花魁。我宣布，今年的花魁是欢姑娘和西域姑娘。慢着！我这儿还有一朵花没投呢。这人是谁？难道我给西域姑娘多数花作弊被他看出来了？嘿，你这人怎么这样？刚刚你怎么不投啊？刚才人那么多，现在投也来得及啊。那你这花儿打算投给谁呀？花儿，你今天真的很美。哇！
西域姑娘花坎里的花比欢姑娘多上一朵，所以今年的花魁还是西域姑娘。哎呀，今年的花魁，西域姑娘。错，欢姑娘也是今年的花魁。哈哈哈哈！我这儿也有一朵花眉头，他们现在2个人的红花都一样，所以2个人都是今年的花魁。对，我跟大家说啊，今年的花魁呀，是我们杏花楼的欢姑娘。王妈妈，我出3000两，包下欢姑娘的初夜。可以啊，贾老板，不过你得先把钱给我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贾老板够有钱的嘛？那是自然，我爹是直隶首富。把粮先给我放了。姐姐，你为了我已经受了不少委屈了，这些人他们都不是好人，你不要管我，你还是走吧。莲香，姐姐已经帮你赎身了，你拿着这些钱离开你的赌鬼爹爹，跟你娘去个好地方过日子吧。可是我……哎，不许再说了，如果你再说的话，姐姐该生气了。快走吧，走啊！您真是有眼光啊！原来你忙活了这么久，就是为了救这个莲香姑娘。不然呢？你以为我得了失心疯啊？那现在你可以跟我回去了吗？欢姑娘，咱们走吧。去哪儿啊？自然是去我们该去的地方，做我们该做的事情。春宵一刻值千金呐！好啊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欢姑娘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贾老板，您可真是贵人多忘事啊！之前在您的赌坊，我就赢了您100两银子，今天又让您破费了3000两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！原来大闹我赌坊的那个臭小子，竟然是你这个丫头！我是女人，照样可以要你的命！都别过来！再过来我就杀了他！都别过来！别过来！走！走！有话好好说啊！你们别过来啊！别过来！欢姑娘，你这……走！哎呀！愣着干什么？追呀！追！站住！追！站住！站住！我认出来了，你就是那天和欢姑娘一起大闹我万利赌坊的小子。臭小子，赶紧把欢姑娘给我交出来，否则我要你的命！各位官爷，是不是搞错了？我可是直隶首富的儿子，我叔叔是京城的2品大员，该抓的是他们啊！该抓的是他们。直隶首富，2品大员，那算什么？我们家主子可是全国第1首富，这大清朝的第1大官儿。哎呀，大清朝第1大官儿，你以为他是皇帝老子呢？啊！贾老板，
很不幸，你猜中了，我们家主子正是当今皇上。不是，跪下！万岁爷饶命！万岁爷饶命啊！万岁爷，万岁爷，小的有眼无珠，有眼不识泰山。你大人大量，放了我吧！囚徒在，把这危害一方的恶霸拿下，送到刑部审问，再查一查他的叔叔和爹爹是不是做过什么违法乱纪之事。这，把他那爪子给我断了！住！哎呀，万岁爷，饶命啊！万岁爷！老大，别再跑了！出宫这么多天，你还没玩够啊？你别过来啊！你要是再过来的话，我还是会逃的，你根本就追不上我。老大，龙小弟，别再跟着我了，赶紧跟索大人回宫吧，外面不比宫里安全。老大，你真的舍得离我而去，从此再也不见我了吗？我怎么听到龙小弟的求救声了？龙小弟该不会使诈吧？可是万一他真的遇到危险怎么办？不行！住手！龙小弟，站住！你再过来，我就杀了他！好好好，我不生气，你别动他。这位大哥，你到底是谁啊？你为什么要杀我的龙小弟啊？不用管我是谁，若要让我放了他，就拿你自己的命来换。老大，你快跑吧，别管我，你不是他的对手。闭嘴，别说话。这位大哥，你是哪条道上的呀？不妨说出来听听嘛。你想要多少钱，我都可以给你的。我要的不是钱，现在你和他只能活一个，你们谁死谁活，你自己选。老大，你快跑！你跑了我还能有救，要不然……哎，你别掐他！不是，这位大哥，咱们无冤无仇的，你为什么一上来就生死相逼呢？你是不是想要钱啊？你想要多少，你告诉我，我肯定会给你的。休再啰嗦，我要的不是钱，你和他只能活一个，谁死谁活，你赶紧选。我没办法选，我们两个曾经对着月亮发过誓，是一辈子的好兄弟，要同生共死。要么你就放过他，要么你就把我们两个全杀了吧。真的愿意和他一起死？城市的繁华，带来春风沙，恨无果。你还我龙小弟！你还我龙小弟！你还我龙小弟！愿做他掌上的明珠，献上我纯真的祝福。猪哥哥怎么是你啊？
对不起啊，朱哥哥，我不知道是，对不起，朱哥哥。欢梅，如果我真的杀了他，你会杀了我吗？我怎么可能会伤害你呢？正如你不会伤害我一样啊。但你却会自杀，以身殉情，是吗？你想听我说实话吗？朱哥哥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活在这个世上，我不会为了任何一个人轻生。但如果有一天，你光复大明成功，你杀了龙小天，我不可能成为你的皇后，我会隐居乡间，一个人生活。但是如果你光复大明失败了，龙小弟他要杀你，我一定会拼尽全力去拯救你。若没有救下你，我也不会去做他的妃子，我也会隐居民间，直到孤独终老。那如果我光复大明成功了，我留下了康熙的性命，你可愿意做我的皇后？算了，我不逼你了，我不想看你为难的样子。如果那个时候光复大明真的成功了，我也听凭你的意愿，绝不勉强。欢梅，你这次出走，是不想夹在我跟康熙之间，左右为难，是吗？但你还是放不下他，否则以他那点追踪的本事，他不可能一直跟得上你。你怎么知道他追踪？难道你也一路在跟着我？你这次出走，大家都很担心你。对不起，朱哥哥，我错了。别说了，听我的话，赶紧回去吧。我答应你，如果我光复大明成功了，我不杀康熙。至于到那个时候，你还愿不愿意嫁给我，都听凭你的本心，我绝不勉强你。但是，如果我光复大明失败了，我被他杀了，我对你只有一个要求。什么要求啊？我不想看到你一个人孤独终老。如果那个时候康熙还愿意不计前嫌接受你，你就放下一切过往，从了他。老大，我们还活着吗？还是都死了？俗话说得好啊，好人命不长，坏人活千年。你怎么可能那么容易死啊？
我有点晕，你先让我躺一会儿。起开，别再装了啊！不是，哎，老大，谁救了我们呀？谁救了你？当然是老大我了。不可能吧？那个黑衣人的武功，你根本就比不上。我在他手底下，最多也就过3招，你最多10招了。不能智取啊！我打不过他，我想招啊，我聪明啊，我在我手上抹毒，我跟他过招的时候，把毒药趁机抹在他手上，结果他就中毒了，所以啊，他为了换取解药，就把我们2个放了。现在指不定在哪个地方运功排毒呢。要这么说的话，我就信了。论你这旁门外道啊，我老大绝对是天下第一。老大，你又救了我一回，你要怎么感谢你啊？别缠着我就行，我就谢天谢地了。你还没玩够啊？老大，我知道你是觉得我听信了宫里的谣言，所以在生我的气，是不是？我保证，我以后再也不听信谣言了。真的？真的，我不仅是你的龙小弟，我还是真龙天子，金口玉言的。那我也不想再回到那个大鸟笼子里了。你不回是吧？你不回，别怪我赖账啊。赖什么账啊？在山西的时候，我可是欠了你一大笔账。我的利息可高了，你还得起吗？老大，你可不要趁火打劫啊！趁火打劫？全天下哪有你这个皇上厉害？大明内乱，你们大清趁机占领了大明的整个江山，老百姓刚刚经历了战乱，想过上几天好日子，可你们呢？朝中权贵搞起了圈地，各地的官吏设置了各种关卡，变相的收取各种赋税，你们这才叫做趁火打劫，一本万利的勾当呢！我怎么了？我说错了吗？我说的都是实话。龙小弟啊，其实这就是我要的利息，你要记得曾经答应过我的那些话：消除贵族特权，割除积弊，整顿吏治，让全天下的老百姓过上好日子。好，我答应你，这个利息我一定还。你就不想监督着我把这笔账给还了？皇上果然是天底下最无赖的人。皇上，奴才恭请皇上回宫。老大，你要是现在不跟我回去的话，那我就在外边待着了。你去哪儿，我就去哪儿。算你狠！起驾，回宫。这。皇上回宫了。回太皇太后，皇上啊是昨儿夜里回来的。哦，你这个李大总管的差事当的是越发的好了。太皇太后，不知奴才做错了什么事，还请太皇太后明示。如今这皇上迷着李易欢迷成这个样子，你竟是守口如瓶，一字不吭啊！太皇太后恕罪，皇上其实早就知道奴才是太皇太后派在他身边的眼线，所以有很多事情都不让奴才知道。你用不着拿皇上来当挡箭牌。其实呢，哀家早就告诉过你，皇上的大小事情你要第一时间禀告哀家。可是你是怎么做的啊？你这眼里头还有我这太皇太后吗？太皇太后息怒，您可是冤枉死奴才了。奴才没有办好差事，任凭太皇太后责罚。可是奴才对太皇太后那是一片忠心呐。行了，起来吧。谢太皇太后。也是啊，你夹在哀家和皇上的中间，有些差呀你也不好办。皇上啊，他是越来越不像话了，为了一个来历不明的野丫头，9五之尊不顾，安危体面全然不顾。你说
怎么这么随根儿啊？你听好了啊，这宫中，哀家绝不允许再出现一个董鄂妃。奴才索额图，给皇后请安。听说昨晚紫禁城所有的宫门大开，皇上大摇大摆的接着出走的李易欢回宫了。皇上就是要这样大张旗鼓地告诉我们，他相信李易欢，宠着李易欢，然后让我们所有人都闭嘴。哼！当年唐玄宗为了迎回杨玉环，也是这般深更半夜大开宫门，毫不顾忌朝野非议。可结果呢？难道皇上想学唐玄宗吗？这唐玄宗有安禄山，可咱们如今大清也有吴三桂啊。难道皇上都忘了这些前车之鉴了？皇上本来少年英明，可是竟然被李易欢这个丫头迷得失去了本性。都怪我当初考虑不周啊！本来以为她可以帮助我斗倒鳌拜，所以帮着这丫头讨好皇上。没想到现在是养虎为患了。提到鳌拜，本宫倒突然想起了，他的疯病可有好转？没有，我昨天刚去探视过他，还是疯疯癫癫的老样子，连我都不认识了。这鳌拜一向武功高强，身体健康，怎么突然就疯了呢？鳌拜的疯是中了迷魂散之毒，此事颇为蹊跷，有谁能够在我的眼皮底下给鳌拜下毒呢？这毒疯鳌拜的人，会不会就是李太医？我也一直有此怀疑，只是苦无证据，所以现在也不敢声张。我派了最得力的人去追查他和李易欢的真实来历，可是现在还没有什么眉目。这鳌拜已经被皇上圈禁了大半年了，他的党羽也被皇上清除的差不多了，所以就算是他现在清醒过来，对我们赫舍李氏一族也形成不了什么威胁了。所以我现在敬访良医，尽快的把鳌拜治清醒过来。如此甚好。若鳌拜能够早日清醒，也能早日交出这明珠谷的奸细，我们也能早些证实这李氏兄妹的奸细身份。这易欢简直是胡闹，也不跟我们商量一下就擅自撤离，这岂不是叫康熙索额图更加疑心了吗？义父，其实易欢此次离宫出走，事先和我商量过的。他是想刺激康熙，让康熙不要怀疑他，相信他。如今康熙好不容易把他找回去，越发珍惜他了。易欢的良苦用心，总算是没有白费。易欢居然有这样的心机了，这孩子以前可不是这么会算计的。也许他在宫中待了这大半年，让他成长了不少啊。眼下清廷跟吴三桂还没有正式的翻脸，就算他们真的开战了，我们也需要大量的军情。其实一直以来，我们都想要在清廷里安插自己的眼线，可经过这么多年的努力，都未能进入核心。这一次，你跟易欢阴差阳错的就潜伏在康熙的身边，这真是我们的意外之喜啊，也是天不亡我大明的征兆。所以你们必须要排除万难，继续潜伏在紫禁城内。我明白，我定会忍辱负重完成任务，不负各位师长所望。哇，这么多奏折，你得批多少天啊？3天3夜都批不完。
你还说呢？这不都怪你啊！大不了我陪你忙3天3夜呗。老大，这一次，真要是不出宫追你的话，你是不是真的就再也不回来了？为什么？你就真的那么狠得下心，永远的离开朕？老大，你从前都是古灵精怪、叽叽喳喳的，突然之间变得这么心事重重、沉默寡言，说实话，朕的心里有些不安了。龙小弟啊，我刚开始认识你的时候，我就冒充你的老大，我喜欢保护你，真心想保护你。到后来我知道你是皇帝，知道你居然是全天下最有权势的人，而你呢，也继续任由我当你的老大。现在想一想，还真的有点可笑，不自量力呢。谁说你不自量力了？谁说你可笑了？就是因为别人一直都在想应不应该爱朕，应不应该保护朕，应不应该讨好朕。可是你呢？你从来都没有想过应不应该，你就是本能的对朕好，本能的爱护朕，所以你特别珍贵，你特别值得朕珍惜。我刚开始进皇宫是因为对皇宫好奇，我想进来看看是什么样子。到后来呢，我慢慢习惯你给我的一切，我想陪着你。可是后来渐渐的，我对皇宫有了恐惧，我想逃离，我害怕。而且，就算你总说你心里很珍惜我，你喜欢我，可是我时常能感觉到你的心在动摇。你每一次动摇，都让我特别害怕，就更想逃离了。你看看，你又在倒打一耙。朕什么时候动摇过？明明是你一直在拒绝朕，一直对朕若即若离。老大，你的那些心思，朕都明白。你放心吧，朕一定不会禁锢你，朕会尽可能的给你最大的自由，朕一定不会伤害你，朕会尽最大的努力去保护你。石树姑娘，你不是都已经走了吗？你还回来干什么呀？叔父，对不起啊。我也不知道怎么了。我本来已经下定决心离开龙小弟了，可看到他不顾一切出宫来找我的样子，我心里就又动摇了。哎，你们这些年轻人啊，真是拿你们没办法。看来我得抓紧时间，找个风水先生，给自己先挑一块好点的墓地，把自己的后事料理好算了。哎，叔父，不过您放心，我跟朱哥哥绝对不会连累您的。那鳌拜的病情怎么样了？回太皇太后的话，奴才已经安排人全力的在救治鳌拜了，可他的病情始终是不见好转呢。这可麻烦了，他一手打造的情报网，难道就这么一直瘫痪下去了吗？当初可是你负责监管鳌拜的呀，他是在你的眼皮底下被人毒疯的呀，而你又查不出这下毒的人，又迟迟治不好他的病。索图啊，在，哀家可知道，鳌拜可是你最痛恨的对手啊，你可不能因私害公啊！太皇太后，您真的是冤枉奴才了。奴才虽然和鳌拜一直有些不和，可绝对不会因私害公，公报私仇啊。这其实毒害鳌拜之人，奴才一直有一个怀疑的对象，可因为苦无证据，所以不敢说出来。哀家信你，你但说无妨。多谢太皇太后。其实奴才监管鳌拜府邸的时候，这李太医却可以凭着皇上的密诏，自由地进出鳌拜府邸。如此大事，你为什么一直隐瞒着不报？太皇太后，
这皇上一直对李氏兄妹宠信有加，奴才手里没有真凭实据，岂敢胡言乱说呀？再说了，这李太医拿着皇上的密诏，皇上会不会在暗中对他有所交代？奴才也把握不住，所以就糊涂啊！皇上即使是有此念头，也是在鳌拜交出情报网之后啊，他岂能如此沉不住气呀？对，是奴才一时糊涂了。传言说李氏兄妹是反清联盟的奸细，鳌拜要是真的是被李太医毒封的，那他兄妹二人的身份就更可疑了。索额图啊，奴才在，你一定要继续的想办法，全力的医治好鳌拜。奴才谨遵太皇太后懿旨。起来吧。这。一欢，这会儿你可真是让大师兄伤心了。我就是因为不想让他伤心，所以才选择出走的。傻妹妹，你要说我嘛，已经了无牵挂，倒是可以一走了之。是我自愿继续留在宫里协助大师兄，而你，就算大师兄肯放手，你爹和诸位师长，他们能放手吗？你又能逃到哪儿去呢？雪姐姐，别老提这些让我心烦的事儿了。啊，我想明白了，反正我也改变不了什么。与其愁白了头发，不如好吃好喝的过好以后的每一天呢。真是羡慕你这个性子，天大的事情都能一笑了之。哎呀，雪姐姐，如果你一直留在皇宫的话，那皇上会不会对你……放心吧，康熙虽然表面恕了我的罪，但他对我还是有戒心的。看来以后不会再要动临幸我的念头，这样挺好，我也不用再费尽心思去应付他了。环美，朱哥哥，什么事儿啊？今天，太医院的王太医被太皇太后叫了过去。回来以后，我问他有什么事情，他一直支支吾吾不肯明说，我便留了个心眼。后来我发现，他煎了一剂药，从药渣的成分来看，应该是治疗失心疯的方子。失心疯？太皇太后不会得了失心疯了吧？不可能啊，她明明好好的呀。难道这个药是给鳌拜煎的？还是倾城的心思缜密。当时我也有此疑心，就悄悄去找了李公公，果然不出我所料。李公公说，太皇太后正在命索额图悄悄医治鳌拜。太皇太后想要医治好鳌拜，应该就是为了要对付你们两个。这只是原因之一。鳌拜发疯以后，他所掌控的情报网络一直处于瘫痪状态。康熙想尽了办法，也无从下手。但是，一旦太皇太后治好了鳌拜的失心疯，那么鳌拜就只能乖乖地交出他所掌控的情报网络。朱哥哥、雪姐姐，咱们也别太过于担心。这个迷魂散之毒很难解的，即使解了，中毒之人的神智也不可能完全恢复正常的。再说了，我们之前不是一直怀疑是索额图毒封鳌拜的吗？那索额图肯定不会医好鳌拜的。现在也只能这么希望了，否则一旦治好鳌拜的失心疯，我们的身份就都暴露了。不如我们想个办法除掉鳌拜。来不及了，太皇太后已经加强了对鳌拜的保护。如果我们在这个时候动手，不仅很难得手，还容易暴露自己。眼下之计，也只有依靠李公公，让他盯着太皇太后和索额图那边的动静，一旦发现情形不对，咱们马上撤离。现在也只能这么应付了。环美，我有点后悔了，我不该劝你回来的。我这不是担心你跟雪姐姐吗？我肯定会回来的。你真的只担心我们吗？只怕你是放不下另外一个人吧。大师兄，
小师妹一定是担心我们两个的。眼下形势很复杂，我们应该放下一切杂念，一切以大业为重啊。此处不宜久留，我们还是分开吧。走。彭元帅，在。你拿着老夫的手谕，前去调8000人马，一定要把敌人斩杀于阵前。末将遵命。老爷，快把药喝了吧。不喝，这玩意儿太苦。有糖吗？我的糖呢？你给我糖！我的糖，我的糖！你给我糖，我的糖哪儿去了？你给我糖，我的糖呢？我的糖呢？我的糖去哪儿了？啊！糖在哪儿？小心老三，我的糖呢？去按住敖大人，让他吃药。是。糖。你们干什么？你别管我！我要找糖，找糖！哎呀！哎呀！我的糖！把药给我。放开我！我的要糖！你们都想害我！老贝，该吃药了。听话。我不喝药，我要糖！把这碗药喝了，我就给你糖吃，好不好啊？你给我糖，我不喝药。老贝啊，这药啊，是太皇太后亲自让太医院的院判为你配制的药，你可不要辜负了太皇太后的一片心意啊！来，乖乖的把药喝了，喝。太皇太后，对啊，太皇太后。太皇太后，哎，哎，不错啊，姨父，看来治疗这段时间还是略有起色啊。希望如此吧。好了，把它放了。这，老白，你往上看，我赏你颗糖吃。糖。老白，虽然你是我赫舍里氏一族的大敌，我的糖，现在看到你这么疯疯癫癫的，我还真有点于心不忍。哪儿去了？半年前，你让我向皇上进言，我拒绝了你。我的糖，但现在形势变了，这李氏兄妹成了朝廷的大敌，威胁到了皇上。看来我不得不放弃前嫌，全力救治你了。我可不想真的成为大清的罪人呐！太皇太后，太皇太后，太皇太后，太后，太皇太后。经过最近一段时间的治疗，这鳌拜的病情虽未痊愈，但已经渐渐的好转了啊。虽然他现在还是有点胡言乱语，可是今天我提到太皇太后对他的病情关心，他竟然有了些反应啊！嘴里不停地念叨着“太皇太后，太皇太后”。原来如此。李德福，奴才在。你陪哀家出宫一趟，不必大张旗鼓，别让皇上知道。这，太皇太后，您这是要去见见鳌拜吗？正是，哀家得去见见这个人。你们这些宿敌，他可能认不得了，但是哀家和他却是有一辈子交情的人了，说不定他见了哀家就能清醒过来。
奴才索额图给太皇太后请安了。平身吧。这鳌拜他怎么样？鳌拜还是老样子，疯疯癫癫的。太皇太后，您稍坐，我过去叫叫他。鳌拜，别胡闹了，太皇太后来看你了。飞龙，看来这鳌拜还真疯了，连哀家都不认得了。是啊，太皇太后，他现在啊不光疯了，连药都不吃了。李德福啊，你服侍他，让他把这碗药喝下去。这。敖大人，这药可是太皇太后专门为你的病让太医熬制的，把药喝了吧。我没病，我不喝药，我要吃的，我要吃的，不好吃，你不好吃，你滚开！小心点，别把药弄洒了。敖大人，先把药喝了，喝了药以后呢，就给你好吃的了。鳌拜呀，敖大人，老贼耶！有哀家在，谁敢欺负你呀？喝了吧，啊！有好吃的啊！先喝药。你就是个大骗子！哎呀，大骗子！这要不要紧呢？太皇太后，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没事没事。李德福，哎，你回宫吧啊，换身衣服啊，不必再回来了啊。哀家今天就是来看鳌拜的，此事啊可不能跟别人说啊，记住了。奴才谨遵太皇太后懿旨。去吧，去吧。那奴才就先告退了。那太医熬的药还有富裕的吗？回太皇太后的话，还有一壶呢。端上来。这，把药拿过来。这，嘿嘿嘿。跳。哀家还不信了呢。这回啊，是哀家亲自慰慰你啊！你得啊给个面子啊！太皇太后啊，您可注意安全，他可疯得很。我不怕他。鳌拜，你玩的挺好啊！这次啊是哀家亲自为你，知道吗？啊，你听好了啊，这里的药材啊都是域外进贡的，知道吗？平日里啊，皇上和哀家御用的都是稀奇宝贵的东西啊。没事儿，你就把它喝下去啊！来，哀家慰慰你啊！哎，喝了这个药，你就会好了。来，张嘴喽！哎，喝了不？哎呦，哎，正好，再来一口，来，再来一口，张，哎，张，哎，你额娘都没对你这样过。来，把这个喝了。来，
太皇太后如此的垂怜罪臣，罪臣后悔莫及呀！太皇太后，这鳌拜怎么突然正常了？哎呀，老贼呀，原来你是装疯啊！啊，你挺能演的，像个戏子，接着演呢。罪臣也是万不得已呀，太皇太后，罪臣今日才能盼到您凤驾光临。罪臣，太皇太后，罪臣有要事启奏，此事事关皇上和我大清江山的安危呀！什么？太皇太后去见了鳌拜？索额图向太皇太后禀报说，鳌拜的病已经有起色，他已经能够记起太皇太后了。于是太皇太后就决定去探望鳌拜，不过他没有大张旗鼓，他只是带了我、索额图、纳赛还有2个嬷嬷。太皇太后见到鳌拜，可有什么发现？太皇太后见到鳌拜，让我给他喂药，鳌拜突然间一碗药，哗，泼了我一身一脸，然后太皇太后就让我回去换衣服，后面发生什么事情，我就不知道了。鳌拜拿药泼了你一身啊！鳌拜拿药泼了你一身，如果他只是疯病发作，倒也罢了；可如果他是故意而为，那这件事情可就大大不妙了啊！那就是说明鳌拜的疯病很有可能已经好了，他是在继续装疯，故意支开你，是要向太皇太后单独密奏。我有一种不祥的预感啊！说不定我们都被鳌拜给骗了。他其实根本就没有疯，当初我们始终查不到究竟是谁下的毒。其实我们忽略了一个可能性，这个毒很可能是鳌拜自己下的，而且分量很轻，又事先安排了身边的亲信，在事后给他服下解药，他自己则继续装疯，瞒过了我们所有人。那，你这么一说，我好像也有点怀疑了。那鳌拜既然能够制出大补丸之毒，这说明他对毒药是有一定了解的。那他泼了我一脸一身，这显然就是故意的。如果真是这样，那我们的身份岂不是都会暴露了？哎呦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我说吧，让你们早点撤离，你们就是不听啊！特别是这个易欢，明明人已经走了，还回来干什么呀？叔父先别着急，事到如今，我们也只能随机应变了。在没有确定鳌拜是不是真的装疯之前，我们要预见到所有可能出现的情况，想好相应的对策。哎呀，终于批完了，这个真累的呀。龙小弟辛苦了，要不要我给你持家？好啊，来。老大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肯跟朕回来，这样的感觉真的是太好了。朕希望这样的日子永远能持续下去。龙小弟，我不敢去想什么永远，我只能珍惜我们在一起的每一天。哎，对了，老大，上次你在万花楼里跳的那个剑舞，好美啊！你能不能给朕再跳一个？其实啊，那根本不是舞蹈，是一套剑法，我给它改编成舞蹈了。而且，其实作为剑法，也得2个人一起来使，这样才能发挥它最大的威力。哦，所以龙小弟，与其我舞给你看，
不如我们两个一起舞啊？我教你，这样不是更好？好啊，老大，你要是肯教朕的话，那当然是最好的了。哎，只不过就怕自己太笨，被老大笑话。笨没关系啊，你的学费多给我1倍就好了。哎，老大，你这贪财贪吃的本性，朕看这辈子是真改不了了。太皇太后驾到！太皇太后，您吉祥。李德福，哎呀，这老贼把这汤药喷在你身上，有没有烫着？谢太皇太后关心，奴才无大碍。那还好。太皇太后，那鳌拜见到太皇太后的圣颜，病情有没有好转啊？还那样，你先下去吧。这。他忘了哀家是谁，是太皇太后，就是铁嘴钢牙，也能撬开他的嘴。看有谁如此胆大包天！转个身，再打个花，对，刺出去，对，转身，肩到这儿，上步，转圈打一个花，上步，嘿，对，反转身，嘿，不错，龙小弟，一点就通，练武奇才啊你！还是老大教导有方嘛。皇上，太皇太后请您过去一见。哎，肯定是因为你这次出宫的事情啊。好了，别担心了，朕一定会保护你的。皇上吉祥。皇祖母吉祥，孙儿给您请安了。奴才李德福给太皇太后请安。都起来吧。谢太皇太后。李德福，奴才在。哀家家乡蒙古王爷给哀家捎来了一封家信，哀家要跟皇上聊聊家常，你们都各自下去吧。这。看来皇祖母不是要拉着孙儿聊家常，是有重要的事情要跟孙儿谈吧？是啊，哀家要告诉皇上的是关乎大清朝的国策，你可要冷静地对待。你还认得这个吗？当然认得。据说崇祯皇帝预感乾明气数已尽，把所有国库里的宝物全都藏了起来，排名各行各业的能人异士潜伏在全国各地，以备将来反抗清廷时之用。为了让后人找到这个宝藏，他命能工巧匠打造了这个铜匣，还将藏宝图和潜伏在全国各地奸细的名单放在这个铜匣之中。若要打开这个铜匣，必须同时集齐3把金钥匙。这3把金钥匙呢，第一把是在台湾的郑经手中，第2把是在乾明余孽李定国手里，还有1把是在吴三桂手里。你想拿到它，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皇祖母，请放心，孙儿一定会得到这3把金钥匙，铲除乾明势力，把铜匣里的藏宝图为我大清所用。
这是你皇爷爷用过的宝剑，这剑不错呀，是一把好剑。皇祖母，看见了吗？这就是那李一欢交给你的铜匣，分明是假的，你还相信他？对你忠心耿耿，用情至深吗？真没想到，鳌拜这个老狐狸，居然能够如此的隐忍。那他有没有在太皇太后面前说你的不是？没有。经过这半年的捐戒，鳌拜算是想明白了，也没有以前那么跋扈了。他现在出来后，矛头没有指向我们，只是一心想要扳倒李氏兄妹，重新赢得太皇太后还有皇上的信任。如此是最好不过。本宫这悬了大半年的心，也总算是可以放下了。皇后，这皇上对李一欢用情很深，现在知道了李一欢的真实身份，他的心情一定很难过。所以皇后在皇上面前，千万不可露出幸灾乐祸之色，反而要更加的谨言慎行才是。三叔放心，本宫也是在这宫里待了许多年头的，自有分寸。是。皇祖母，可能这其间另有隐情，也许易欢他自己也不知情。从鳌拜府里拿到这个铜匣的时候，它本身就是个假的呀。皇上啊，你现在长大了，也亲政了，大权在握了。哀家这个老太婆的话，都不及一个小姑娘的话有分量了。皇祖母，您何出此言呀？在孙儿的心中，您一直是孙儿最亲之人了。唉，皇上不必这样哄我这个老太婆开心了。你是大清的帝王，你既然不顾你自身的安危，国事不理，竟然擅自出宫，去追寻一个来历不明的小丫头。你说，你把大清朝的千万子民置于何处？你把咱们老祖宗努尔哈赤建立的大清朝置于何处？皇祖母息怒，孙儿知错了。皇祖母，孙儿也是凡人，也有七情六欲。孙儿自8岁登基，一直从未有过寻常孩童该有的乐趣。孙儿自亲政以后，更是日日忙于国事，不敢稍有懈怠。有时候，孙儿真的觉得很累，所以稍有任性，也是略作放松，还请皇祖母体谅。哀家能够体谅你，你能够体谅哀家吗？你父皇临终托孤的情景，时时想起，都历历在目。唉，母子一场啊，生离死别呀，那种痛苦，哀家是无人可说，无处可诉。因为哀家那时候竟没有时间去悲哀，去哭泣，只有想着急于把你扶上龙椅，保护好你。皇祖母，不能让祖宗留下来的大清朝让旁人占据。想想那时候，你才
须8岁，你这祖母就把你扶上了又高又大的皇帝宝座。把这千军万军的重担压在你那么小小的肩上。哎呀，想想这些就心痛。这怪谁呢？怪你的皇爷爷迷恋上了海兰珠，还是怪你那父皇迷恋上了董鄂妃？他们父子2个当时正当壮年呢，就撒手西去了，把这摇摇欲坠的大清朝就留给了你我祖孙俩。哎，这都是命啊！想想那褒姒，至于周幽王；那西施，至于吴王；那赵飞燕，又至于汉成帝；杨玉环呢，又至于唐玄宗。这历史上为了女色而误了国的帝王还少吗？皇祖母，孙儿，如今你身边这位李易欢，看来他要比起赵飞燕呐、西施啊这些人，他是有过之而无不及。那前者呢，也不过是徒有美色而已。而这李易欢身怀绝技，他可是大清的宿敌，卧在你身边的一条毒蛇。皇祖母，易欢绝非是朱明联盟的奸细，这不过都是鳌拜报复朕和易欢，他使得挑拨离间之计而已。皇上啊，你不能执迷不悟了。你可知道，哀家今天出去见了一位故人吗？皇祖母出宫了？是啊。孙儿不知。当然不能让你知道。你要是知道了，我出得去出不去都难说。知道是谁吗？鳌拜。鳌拜？对。他不是疯了吗？不，他没疯，他是为了保全自己装疯。这老贼呀，装得还挺像，把所有的人都骗了。来，把这都喝了。来。太后，如此的垂怜罪臣，罪臣后悔莫及呀！哎呀，老贼呀，原来你是装疯啊！太后，罪臣有要事启奏，此事事关皇上和我大清江山的安危呀！这个老匹夫，之前就擅权专政，现在又装疯骗朕，还敢挑拨离间，诬陷朕的知己，这样追治他的欺君之罪，诛他9族。哎呀，你是皇上，皇上嘛，就只有臣子和有知己呀。皇祖母，哎呀，今天说起这李易欢是反清的余孽，你怎么就沉不住气了？哎呀，怪不得这鳌拜呢装疯卖傻的隐瞒秘密，要不是遇到哀家，
他不会说出这么许多的事情来。他知道皇上不信他，皇上要是知道了，是不是要杀他的头啊？会累及他的九族。皇祖母，鳌拜的话不能信。之前他就圈地误国，党同伐异，朕的辅政大臣苏克萨哈，他说杀就杀了。这样的一个逆臣贼子，他说的话，朕不会相信。皇祖母，你也不该相信。皇上啊，你说的对，但是呢，你要知道，鳌拜和哀家都史侍奉过大清3代君王的老人了，他撒没撒谎，骗得过哀家这双眼睛吗？鳌拜啊，起来说话吧。罪臣不敢。不敢？你敢杀皇上？尽管皇上是先想杀你，可是他是君，你是臣，你居然敢弑君？那是罪臣是猪油蒙了心呐，请太皇太后恕罪。好了，这本老账呢就翻过去了，还是坐下来说话吧。谢太皇太后。坐下吧。有何事想禀报哀家呀？太皇太后，只要您老人家能让皇上保罪臣不死，并且不累及罪臣的族人，罪臣就把所得的所有情报都上呈给朝廷，由太皇太后和皇上来决断。鳌拜呀，你可是曾经救过太宗皇帝的人呐。那顺治皇帝铲除多尔衮的时候，你也是立下汗马功劳之人的，你对大清是有恩之人呐。皇上怎么可能要你的命呢？如果你不是执迷不悟的话，何至于到这个田地呀？你想起你呀，哀家这心里头好痛啊！这一切都是罪臣糊涂啊！罪臣求见皇上，虽然年少，却有经世治国之才。我大清的江山在皇上的手上，太皇太后大可放心了。你呀，把朝廷弄得乌烟瘴气。皇上呢，刚刚替你收拾完了这个烂摊子啊，又摊上了3藩的事，让皇上是焦头烂额呀。你要是早些明白过来，何至于让皇上如此为难呢？是啊，罪臣当初只顾着一己之私，争权夺利。罪臣被禁足以后，又只想着跟皇上斗气，可是经过这半年的装疯反思，现在罪臣什么都明白了。罪臣不愿做大清的罪人，这个责任我担待不起呀。罪臣现在就有一条重要的情报要禀报太皇太后，也算是罪臣为我大清江山最后再做一点贡献吧。你说吧。这左图和纳赛他们是哀家的信赖之人呐，这些个嬷嬷都是哀家当年从蒙古草原带来的家谱，你就放心吧。今天这个事呢就不能透露出去，否则的话，哀家就拿你们试问。这接着说吧。太皇太后，您老人家可听说过明珠谷？当然，那是一个反清联盟的基地，
那些一心向往光复朱明王朝的乱党，全部隐藏在这里。多年前，罪臣就让眼线潜入明珠谷，以便能够掌握明珠谷的动向。当时，罪臣只是为了和索尼、苏克萨哈等人争权夺利，一直将所得到的密报都隐匿不报，希望着有一天能够独揽大权，再建大功。你糊涂啊你！太皇太后息怒。好在这明珠谷尚未成气候，对我大清的江山还构不成什么威胁。不过这明珠谷的密探现在已经潜入了紫禁城，这些个密探不仅年轻，而且那武功是深不可测，并且个个是精通奇门暗器、巫医独蛊之术。最为重要的是，他们就在皇上的身边，而且皇上却对他们十分的倚重。你隐匿明珠谷的情报是有情可原的，可是这些毒蛇都隐藏在皇上身边了，你为何不早早地向哀家禀报啊？太皇太后，我的眼线得到这个消息，前来报告罪臣之时，皇上已经把罪臣擒拿，又囚禁在这府上，无法得见太皇太后圣颜。皇上又不肯相信罪臣所言，只把罪臣的举报当作挑拨离间。有几个奸细还要杀了罪臣灭口，罪臣思来想去，只得装疯，这才逃过一劫呀。他们要杀你呀！在太皇太后面前，罪臣不敢有一字谎言呐。不是有索额图负责保护的吗？哦，回太皇太后的话，奴才已经竭尽全力保护好敖大人的安危了。可是皇上另有手谕给了别人，那奴才也没有办法。太皇太后，这件事情也怪不得索大人，这皇上有多恨罪臣，相信太皇太后和罪臣一样明白。那奸细事先给罪臣下了毒，夜里欲行刺罪臣，罪臣武功尽失，不敢应斗，只能装疯，这才骗过了他们一干人等，今日才得以见到太皇太后，将这一切告知啊。你说的这奸细，是否是这太医李建清和这笔墨侍书李欢兄妹？正是他们，而且还不止他们两个，新晋的丽妃娘娘，还有贴身侍奉丽妃娘娘的雪嬷嬷，他们都是明珠谷的人。李建清和李欢根本就不是兄妹。这个李建清的真实身份是南明永历帝的最后一个儿子，他的真名叫朱慈轩。反清联盟的人一直尊他为太子。李建清是前明太子朱慈轩？没错，你亲爱的这个李义欢，她是南明晋王李定国的独生女，她跟朱慈轩是娃娃亲，也被封为太子妃了。他们二人并不是兄妹关系，而是青梅竹马的情人。皇上，该醒醒了吧？你要知道，你父皇在世的时候，也曾派人到明珠谷调查过。当时，他们和郑经互相倚重了。后来，是因为大清出力，国事繁重，所以呢，不得顾及。如今，这些乱党，说不定在那里跟吴三桂串通起来，兴风作浪的可能也是有的。皇上，奴才是觉得，如果这雪衣居士只是出于报复而挑拨离间的话，那还罢了。但万一他在永和宫说的都是实话，他这次回来把吴三桂和李氏兄妹都保下来，那就说明吴三桂和朱明联盟联手，这是唯一的可能。皇祖母，
您今日所言尚无证据，待孙儿查实之后，再向皇祖母禀报。这有何难呢？这鳌拜既然呢主动的把这情报交上来，皇上根据其情报，派索额图一查，不就全明白了吗？皇祖母所言非比寻常，关乎到大清的存亡。只是这鳌拜向来专权跋扈，他屡次欺君犯上，这样一个逆臣贼子的话，真的不敢全信呢。你呀，不是不敢相信，而是不愿意相信。你想，一边是你的从前的政敌，一边是你宠爱的女人，你说你偏向谁？可想而知啊。皇上啊，你的感情已经影响了你的理智了。鳌拜他好歹也是3朝元老啊，他是擅权专政不假，但是他这番话不是凭空而来的。皇上，你是天纵英明，知人论事，难道你连哀家这个老太婆都不如吗？皇祖母，这李建清、李易欢还有丽妃，他们若真的是明珠谷的反贼，那他们入宫也有大半年了，这期间有无数次的机会可以下手，可他们什么都没有做。擒拿鳌拜，他们兄妹也屡建奇功。在山西的时候，李欢为了救朕，更是不顾自己的性命。朕微服私访，在宫外屡次遇到危险，都是李建清及时舍身相救。朕对李建清情同手足，至于易欢，那更是朕的红颜知己。荒唐！情同手足，红颜知己，他们是前明的余孽，是大清不共戴天的敌人。他们救你是为了得到你的信任，光复主名才是他们最终的目的呀！你这个爱新觉罗家族的后人，大清的君王，难道你要爱一个大清宿敌的女儿，还要跟前明朱家余孽称兄道弟吗？皇祖母息怒，孙儿知错了。孙儿一定不会把列祖列宗打下的江山葬送在孙儿手里。说的容易呀，而做起来却不容易。孙儿啊，皇上啊！罪臣向皇上请安。